早期的飞机当然是自然吸气的，但是油耗啊是带有增压发动机的2倍，相当于本来一架飞机一箱油刚好飞到美国的，但如果没有这个增压器啊，半路已经掉在太平洋里面了啊。那么早期的飞机用的这种航空发动机呢，是用汽车自然吸气发动机改装的。那比如说那个美国那个莱特兄弟1903年造的，而且是已经飞起来飞行成功的那个飞行者1号，就是世界上最早有动力装置的飞机，它用的活塞式发动机是由一台汽车的自然吸气发动机改装而来的。可以拿去吹牛啊！那飞机上的这个活塞式发动机呢，又叫做活塞式螺旋桨飞机，它工作原理和汽车发动机差不多的，也是呢这个汽油在气缸里面燃烧啊，推动这个活塞运动，带动曲轴啊，只不过原来是让车轮转，现在变成让飞机前面的那个螺旋桨转起来了。那就好像把奥迪双转四驱车的这个马达拆下来，装到玩具飞机上，原来在地上跑，现在在天上飞啊。那么航空器发动增压器啊，它的原型是一直到1915年才被瑞士的一个温特图尔增压器厂给造出来了。所以说之前的飞机用的都是自吸的活塞式发动机啊，没有任何增压器件的，单纯靠大气压直接把那个空气压到这个燃烧室里面啊。那么第2次世界大战搞起来了嘛，这个美国航空发动机啊，大量的搭载了这个涡轮增压器啊，让这个涡轮增压器正式开始得到重视和重用，开始取代自吸的那个发动机了。你比如说1940年美国 P-51野马战斗机，它用的就是涡轮增压的螺旋桨发动机，高空最大速度达到614千米每小时跟落后的这种自然吸气的这种200千米每小时的相比啊，就跟开着法拉利追人家这种这个小电瓶车一样的这种感觉了，你知道吧？那这个汽车的这个涡轮增压技术呢，比飞机反而晚，要到1977年才被萨博首次成功运用在民用车上。所以说这车子当初有个 slogan 叫贴地飞行啊。那么后面20世纪40年代中期啊，航空技术又开始有革新了，这个军用飞机和大型民用飞机啊，逐渐开始大范围使用燃气涡轮发动机了。燃气涡轮发动机呢，它把螺旋桨给取消掉了，它直接依靠这个燃气推动涡轮对外做功了。就好比原来你是个皮划艇用桨的，哎呦一下下来滑的是吧？现在变成快艇了，直接在后面喷水，这个船头一翘，呜就冲出去了啊。那这种德国 M1262 飞燕喷气战斗机首次运用了这个燃气涡轮喷气发动机的。2战的时候啊，对面这种活塞老飞机啊，1换5的成绩啊，可以说是这个飞机的性能真的是非常的好啊。那个以后啊，飞机上的自然吸气就消失了，要么就是被打完了，要么就是人家说生产出来被人家打还没有意义了啊，就开始换了。即便是这种小型低速飞机，依然是用这种活塞发动机的，也额外的装了个增压器上去了啊。那么后来为什么不用了啊？这个自吸发动机啊，它这个功重比小啊，这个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功重比就是功率和飞机重量的比值，它呢是衡量这个发动机性能的主要的一个参数啊。就好比你肺活量大，不一定体能就好啊。如果你是个200斤的胖子的话，你肺活量再大，跑2步还是吃不消，对不对？那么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比较著名的呢，就是惠普公司的巨黄蜂发动机。代号呢是 R4360， 有28个气缸，排量71.5升啊，功重比呢是 1.5 千瓦每10牛啊，功率呢达到2200到3000千瓦之间，是世界上功率最大的活塞式发动机，差不多是10辆劳斯莱斯幻影 V12 发动机最大功率加在一块这么大。那像我们刚才说的最早的飞机飞行者1号，它的那个发动机呢只有 8.95 千瓦的功率，重量倒是有81公斤，功重比啊就只有 0.11 千瓦每10牛了啊。那么自然吸气的这种活塞发动机啊，因为高空啊空气就稀薄了，你去个西藏你都快喘不过气来，飞到天上这个进气就更加有问题了，飞行高度就会受到制约，那没有气了，烧不起来了，对不对？那高空的时候，海拔高度每升高1000米，相对大气压呢就大概是降低 12%， 空气密度呢降低 10% 左右。你这种珠穆朗玛峰啊，这个8844.3，这个峰顶气压只有海平面上的 34%， 你普通的这种活塞的这种航空自吸发动机啊，根本是没有办法在这种地方飞的，空气稀薄，氧气都不够啊，烧不起来，对不对？就和我们刚才说的，你珠穆朗玛峰这么站在那边站着，戳一个旗子，
站着你就是英雄了，站在那边呼吸都困难，好不好？那你像我们国内的那种歼10用的就是涡扇发动机，能达到的最大平飞高度是17000米。那自吸的活塞发动机最高平飞呢3000米，相差很多的，人家飞在天上朝下面打你都不能还手啊。那么自吸的航空发动机功重比低，进气呢又有问题，发动机的燃烧效率受到影响，油耗也就比较高。那有增压器的航空发动机的油耗呢，基本上是 0.23 到 0.27 公斤千瓦时。那像美国的那种 B-29 战略轰炸机啊，搭载的这种 R3350 发动机，功率有2535千瓦，耗油率呢只有 0.23 公斤每千瓦时。那个是不错的了啊，但是普通的那种自吸的那种航空发动机油耗就要 0.5 公斤每千瓦时了，大概将近是2倍的差距了啊。这就是我们刚刚一开始说的啊，一架飞机刚刚好能够飞到美国的，但是增压器坏掉了，半路在中间太平洋不隆咚就掉下去了啊。今天说这个东西呢，好奇一下，平时吃饭的时候可以聊一聊啊。飞机发动机跟我们生活关系没有那么的大，和我们吃饭聊天也许更紧密一些啊。但是啊，汽车上除了用自吸之外，还是用涡轮增压的啊，和我们的关系就密切一点了啊。那周围的朋友总是劝我买涡轮车，新时代新技术更省油，动力也更好。那我们网上面去查了一下，好像这个太绝对了。涡轮车有的人说不好，保养贵啊，有的人呢说这个东西啊，你是用了没几年，你是要后悔的，你要为此买单的。这些到底有没有依据？我到底能不能买涡轮车？我买涡轮车是选择了一个新技术对我更有好处，还是说其实厂家和那些相关人士在给我一个误导？资料给你找出来了，关注微信公众号备胎说车，直接回复关键词涡轮就可以了。那我这个公众号呢，每天都会给你一段汽车使用小干货，文字版、音频版、视频版都有，你可以挑自己喜欢的啊。那一个涡轮增压器它到底可以用多久，寿命有多长呢？涡轮如果坏掉了啊，我也不想修了，我把它拆了，它是不是就变成一台自然吸气发动机了呢？资料也给你准备好了，关注微信公众号备胎说车，回复关键词涡轮就可以了。备胎说车，等你来玩哦。